後來過來是有關到彰化縣長的選舉，國民黨定調到魏秉正來參選，是予立委謝依鳳食不滿。謝依鳳講，2022年當時民進黨的黨主席蔡英文4-9合1的大選了後，請辭黨主席。謝依鳳講，這屆彰化縣長若選輸，國民黨的黨主席鄭麗文嘛應該比照辦理。魏秉正來回應講，伊對家己的選情有信心，所以無任何人需要負責。我想說，你們不會隨便抓人就來了。過來替媒體歡樂，暫時找唔到人採訪。都得到國民黨定調參選彰化縣的魏秉正，面對鏡頭也無啥關係。雖然已經確定參選，也毋過地方有關有不滿的聲音。2022年，蔡英文他在擔任民進黨的主席的時候，他的9合1大選就失敗了。那時候他是辭掉黨主席的。如果讓彰化輸掉的話，黨主席要負責，是不是？我認為這個東西的確是黨中央跟縣黨部主委要來負這個責任。其實在這次的選舉，我對我自己是非常的有信心，然後我不認為我會是敗選，我出來選就是會選上，所以說沒有人需要為這個事情負責。謝依鳳強調，家己參選的決心並無改變，敢講伊想要脫黨參選，是講魏秉正認為無啥可能，也強調會親身去拜訪謝依鳳，求伊的支持。不過在定調之前，彰化縣黨代表連署支持民調縣的人提名參選，堅定表態反對空降的競選，愛黨中央聽取建議。有超過40個人連署，包括員林區實力派的議員也老實講，國民黨無問過因的意見，若是將來叫因做替補，恐驚難度不小。其實憂心忡忡是來自於大家不安定、不信任的因素啦，我也當理解因的想法啦。王惠美縣長努力下來的成果，我們希望還是借由藍營去延續這樣的執政實力。另外，風聲講，魏秉正參選縣長，可能是為了要去踢民進黨參選前但數月當選後的立委會。魏秉正趕緊背回，不可能發生的事。為什麼？因為我一定會選上。如果我真的要選這一區的立委，我自己不用跳下來選縣長。我就等別人選出縣長，我再接立委就好了。小杜地方的記錄，加做選情上大課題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